大家好，我是Paul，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外面正在下大雨，如果你听到一点麦克风收进来的雨声，我很抱歉，但是要录的影片还是要录的。忽然一场阵雨 ，OK。所以这边我们先看到这个，这是一个令人蛮伤心的新闻哈。那它来自 Blizzard， 那 Blizzard 是暴雪啊，外面正在暴雨，那我们就讲暴雪。暴雪就是真的就是那种大风雪暴雪。那没有住过寒带国家，没有经历过，但无所谓，有机会你一定可以去成的。那暴雪不是一件令人开心的事啊，不好出门。怎么会讲到暴雪？暴雪这家公司啦，那这家公司就是做游戏的啊，做了脍炙人口的很多，像是这个 World of Warcraft， World of Warcraft， 魔兽世界，那或者就直接是 Warcraft， 这个 Warcraft 就叫做魔兽争霸。然后还有像是《星海争霸》，反正《炉石战记》，这些都是 Blizzard 做出来的游戏。那这些游戏最近被告了，为什么被告呢？他在里面，你可以想到，做游戏的人大部分可能多半都是宅男 ，OK， 理工科这样。那所以在这样的公司里面，女生的比例大概就不太高。那女生比例不太高的时候呢，就男生 ，you know， boys being boys， 男生就整个本性显露出来。所以就会，你会，他们就会里面的人啊，就比较，就男生多了吼，就可能开开女生玩笑这些的，所以那就变成是一个比较 toxic 的工作环境了哈 ，toxic work environment。来，所以我们看一下标题 ，Video Game Company Activision Blizzard， 因为这两家公司合并在一起，所以 Activision 是另外一家游戏公司，那总之他们现在合并，所以呢，这家公司sued， 这是个被动的这个标题，所以它的 be 动词不见了，所以 Video Game Company。Activision Blizzard is sued over frat boy culture allegations. 所以为了后面这件事情而被告了。什么东西呢 ？Frat boy culture allegation. 所以这么一些控诉 allegation， allegation 这个字真的不是第一次看到了哈。那什么是 frat boy culture？ 所以 fraternity 这个词就是男生宿舍。所以 frat boy 男生宿舍的孩子，男孩。所以这些男生宿舍的男孩们的一个文化，所以那因为那个地方你就可以想象我刚描述的，它真的像一个男生宿舍一样，女生在里面可能就觉得不太舒服，那么开一些女生身材的玩笑啊什么这些的，所以这里面有相当多人这种 you know sexual harassment 的一些 allegation， 所以这个好 ，Annie， 我们直接看它的这个内容好了。So the video game company behind World of Warcraft 刚说过了 ，and Candy Crush， 我还不知道 Candy Crush 也是他们做的呢。It's been sued， 所以正在被告，所以一个进行被动式。好 ，is being sued over allegations of its frat boy culture and treatment towards its female employees， 以及就是对女生的这个员工们的这些对待。好 ，treatment。所以这边有一个这个单位叫做加州的 California's Department of Fair Employment and Housing， 所以这里总共有四个字合在一起。应该是五个字，不止六个字，靠北这么多字，好，所以 DFEH 是这一个部门公司部门，不过政府部门的名称哦 ，DFEH， Department of Fair Employment and Housing， 所以这里就是工作上面的需要公平哈，帮你照顾到公平部分的一个政府部门，而不只是工作上，还有 housing， 为什么 housing 会被丢进来？你可以想象嘛，就你是一个单身女生或者一个单身男生，你去租房或之类的时候，或者我们不应该用这个比较 gender binary 的想法来说，你如果是一个变性人，你去租房子，你说不是要歧视？哦，你不租给我，因为我变性吗？因为我是 gay， 你不租给我吗？因为我 lesbian 不租给我吗？不可以嘛？所以政府就有一个部门来帮忙去辅导这样，或者是导正这件事情，所以是 Department of Fair Employment and Housing， 所以 file 了一个 suit。filed， OK， 所以这个 file 就提告啊，归档，所以有时候我们用那个告人家用的是这个动词 ，so filed a lawsuit against Activision Blizzard Inc. Incorporated in California's Superior Court， 所以他告了一个这个也不是这 Superior Court 已经不是那种一般的法院了哈。After a two-year investigation into the company revealed discrimination against women generally and pregnant employees。所以在两年的这个 investigation into the company， 就这个去好好的这个去调查一下这个公司，然后他 reveal 出了，总之就是有 discrimination， 所以这个字很简单，
你早就应该已经会了歧视。那后面接什么样的介系词呢？这个就要记起来。文章里都有 against， OK， 动词也是一样 ，you discriminate against 谁谁谁这样子。所以它显示出了 discrimination against women generally， 所以就整体一般来说对女生有歧视，以及还有对 pregnant employee 怀孕的，还有 sexual harassment， 刚看到过，我讲到过，好，性别的这个性骚扰 ，retaliation and unequal pay。所以 retaliation 是反击、反抗之类的。那 unequal pay 啊，薪水 不公平。所以我们常常讲说 equal work, equal pay 之类的。So the company said it was cooperative with the agency in its investigation, and that the DFEH refused to inform them of certain allegations it had discovered. 所以这个公司是据称他们是有合作 cooperative， 所以跟着这个政府的部门。我们刚看到 department， 可是我们有时候看到用 agency 这个词。OK， 像那个 CIA 的 A 啊，就是这个 agency， 所以部门。那但是这个好像他们不太愿意告诉他，就是你知道调查不公开嘛。OK， 所以 refused to inform them of certain allegations it had discovered。All right， 那反正里面员工有一些适当的举动有没有？所以我们有看到conduct 这个字是动词 ，conduct 是它名词的发音。So 你的。You can conduct an experiment， 这是动词用法，你进行一个实验。你有一些不太恰当的行为 ，you have some inappropriate conduct， 所以发音变成 conduct， 不是 conduct。所以那你可以直接在前面加一个 miss， 所以你会有一些 misconduct， 所以这里就有这个字出现。所以呢的员工里面有一些 misconduct in the past， all right， 然后他们说啊，以前的一些 misconduct。我们有做一些什么？说 action was taken to address the issues。那你这么自己说喽 ，OK？ 好，然后他公下来，接下来公司又说 ，the company called the allegations in the complaint。所以他说这个就在这些这个告诉里面的这些 allegation 啊，是 distorted and in many cases false。所以他们声称这些是有被扭曲了 ，distorted。真假呢？不知道。然后他也说，我们很强调，我们很重视员工里面的这个多元性，好多样性，所以男生女生都有，各种性别可能都有，所以他们很 value diversity。我们常听外国人直接帮人成 diversity， 那个 die 的发音哦，变得比较没有那么清楚。以及啊，我们很包容，我们会有 inclusive， 这个形容词常看到 ，inclusivity 变成它的名词，所以他声称这个公司有 diversity， 有 inclusivity。这都是公司讲的 ，OK？ 那到底是不是呢？我很想稍微看一下，就是他们说的到底是什么哈，这样子。好，我们小小看一点哈。所以大家对他的这些就 file 进去的那些 complaint 里面就有说，我这里也讲一下这个字好了。这个抱怨这件事情的动词就 complain， 然后后面是没有 t 的，它怎么变名词呢？加个 t 就好了。所以 complaint，OK？所以这 complaint 就说了呢，说这一家 Activision Blizzard 这间公司啊，说他干嘛？说他 fostered a sexist culture， 就 foster 这个字，它是养父母之类的，叫 foster。我不或许不养父母可能讲太快哈、哦，有时候我会有一个 foster family， 那 foster family 就只是你把小孩先寄养在那边，等他真的领养他的人找到了、出现了或之类的，那就会把小孩再真的接过去。所以这个 foster 就只是一个过渡期的概念，但总之 foster 就有培养的概念了。所以他这个公司啊，他有培养着 foster 的一个 sexist culture， 所以他是有一个性歧视的文化。然后呢， female employees receive a lower starting pay and earn less than males doing similar work。所以女性的这个 employee 他得到了比较低的 starting pay， 就是一开始的这个起初的薪水。OK， 做的工作却类似。All right。好，然后其实后面还有再多更多的一些，不过这边他讲了很多都是企业里面会用到的字，你知道吗？我觉得你都应该学一下这样子。像例如说，我后面打雷打得很大声哦。OK， 好，所以这边有说，好，虽然说了有一个这个他们会 report violation and performance based compensation in its effort to improve， 所以这里有一个 performance based compensation。这个词也就是非常企业里面会用到一些字眼，就你今天这个表现是完全是看你的
对不起，你今天得到的报酬、得到的薪水是完全依靠你的表现怎么样来的，所以他们就会用这个 performance based compensation。所以 compensation 这个字，我想多讲一下下。一般来说 ，compensate 有补偿之类的意思，像在健身里面、我们常说你的动作要对，要是动作一点不对，或者你重量拿太重的话，你的一些你想要练的是肩膀肌肉，可是你拿太重了，你的这个这边的肌肉呢，可能就会帮助来一起出力。我们在健身里面叫代偿，那英文同样是这个字 compensate， 所以薪水也是这个字啊，因为你付出了时间得到东西得到钱，所以这个事实上也是，所以除了 salary 这个词 ，compensation 也可以用来当做薪水。所以他说公司里面都是用 performance based compensation， 所以他们就是等于说是否认了你说啊，你性别上不一样，这样不 OK， all right， 好，然后这边有一些也是 corporate 里面有时候用到的字，所以这个 agency 就说了，所以 bring in the suit on behalf of itself and all agreed female employees。所以总之啊，这 agency 就说我们是代替了所有的这些不开心的女员工们，所以。Grieve 这个字就是有不开心的，所以这里的 aggrieve 就是变成了一个形容词，所以有很多的 aggrieved female employees， 所以他们现在来寻求的就是呢处罚，所以他们想要来有一些 punitive 的一些，所以 punitive 这个词就是有惩罚，好，所以他们现在有一些 punitive 的一些这个最后的结果，然后以及会有一些 compensatory damages， 所以刚才看到 compensate 这里出现了一个形容词 compensatory。OK， penalties under the Equal Pay Act， 所、so、以 injunctive relief， 所、so、以 injunctive 的是这个中文怎么翻呢、？Injunction 就是法律，就是由法官裁决介入，叫做 injunction 这样子，所、so、以 injunctive relief， 所、so、以裁决的一些这个判你罚钱或之类的这些的，所、so、以我忘了，你看这有很多比较 fancy 的一些词，说真的 ，All right， 好，然后我们终于看到这个词，我一直想看到这个词，一直没找到。好，所以这边有一个这一句说的是 plaintiffs said， 是 plaintiff 就是你的被告 ，OK， 好，被告吗？对不起，就是告，对不起，我这中文有时候转不过来。这 plaintiff 是员工要告公司，所以员工方是 plaintiff， 好 ，OK， 好，就提告的人说了，所以 plaintiff 说了，在办公室里面 ，women were subjected to cube crawls。Which involved males drinking excessively as they crawled their way through various cubicles and engaged in inappropriate behavior towards the women. 啊，这真的很糟，这描述起来。所以我刚刚一直想找的这个字就是 cube crawl 这个字哦。所以先打出来给你看 ，cube 加上 crawl， 这个 crawl 就是爬，在地上爬。那 cube 是什么东西啊 ？cube 是立方体。那其实就是公司里面的那一种小隔间，你从楼上看下去，是不是就是像一个蜂巢一样，一格一格的正方形或长方形的，所以我们就叫 cubicle。所以什么是 cube crawl 呢？你想象一下，你如果今天喝醉来上班，你可能不好意思大摇大摆走进来，你喝醉了耶，对不起，对不对？所以你喝醉的话，你可能就弯的低低的，然后尽量让大家不要看到你，因为你知道那个 cubicle 的隔间大概都有一个。都要到胸口的一个高度有没有？因为没有人想要被看到说你现在正在干嘛嘛，所以一般都有一点点的 privacy。所以在有这么一个高度下，你只要弯个腰用爬的，你就可以爬进办公室了，就没事了。所以这里才在说的就是这些女人啊，就会被这个 cube crawl 给对待。什么叫被对待呢？所以后面讲了 involve 的一些，就是男性同事们 drinking excessively， 这 excessively 就是多了。所以喝的超多了，这样，所以 male drinking excessively as they crawl their way through various cubicles， 所以喝超多了，喝过多了，然后他们就会爬过各个不同的 cubicle， 然后除了爬过去之外呢，似乎他也表达就是会去骚扰女生，因为你这样爬过去，哎，个女同事在那边，你可能就跟他调笑几句，开个玩笑什么这些的，所以这样子很不 OK 嘛，对不对？好。前面再看一段哈，所以 investigation 也同样找到 male employees showed up to work hungover， 所以 hangover 是名词，最后大丈夫就是用这个名字当做命名，就 hangover 1 2 3这样子，形容词变成 hungover， 所以这些男性员工们会宿醉来上班，这太夸张了，我觉得。So they showed up to work hungover。Play video games while delegating their responsibilities to female employees， 这么长一段，所以会打电动，
然后把他们的这些责任给女同事做 ，so they played video games while delegating。所以 delegate 这个词啊，就是有把事情交给人家做的意思。所以这个词还会用在什么地方，你知道吗？外交的使节团，也叫做就是什么国家的 delegation。那这怎么会叫做把事情交给人家做？当然是啊，外国来的使节团，事实上就是承载着那个国家元首的那个命令跟意愿嘛，对不对？所以他事实上就是一个传达那个国家元首的一个，他是传话的人。所以这个就跟 delegate 是同样的概念。所以这里在说的就是他们打电动啦，同一时间会 delegate 他们的一些工作给女性有这个同事做。And joke about rape， 所以还聊天聊到强奸啦。And their sexual encounter， 以及他们的一些性方面的一些遭遇 ，sexual encounter。啊，我昨天听得滑到一个谁，后来跟他回了我家 Netflix and chill。Your sexual encounter。所以这些 OK 吗？不 OK 嘛。然后再多看，把这段看完。其中一个 male supervisor， 所以一个男性的主管 ，allegedly 据称，至少还是据称 ，told a male subordinate， 他跟一个男生的一个这个他的下属讲。所以这里我们看到了 supervisor 就是上司 subordinate 就是他的下属，所以一个男上司跟一个男下属说描述 to buy a prostitute to cure his bad mood， 所以等 女同事听到就这两个人对话就是啊你就去招妓吧 buy a prostitute 就是叫娼妓来去治疗他的坏心情，这种内容不太适合跟女同事听到，我真的也必须说。OK， 好，所以我们讲到这里大概也够了。下面还有，说真的，不过我没有那么多时间把它看完，好，所以希望你对今天的内容还算 OK。哎，这公司现在走下坡走成这个样子，我觉得真的也很难过。因为 Blizzard 真的一直以来是我很敬仰的一家公司，可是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前几年他们开始就他们的游戏走向开始往手机发展的时候，哇，他们在他们的那个公开的那个就舞台上面就公开讲这件事情，是不是在他们的那个 BlizzCon 里面讲的，还是在某一个 E3 里面讲的 ？When they announced that they would shift their you know their main business line to mobile games， 那这个台下的人就翻掉了，说 boo， 然后他竟然在那个台上竟然对观众说啊 ，Don't you have cell phones？ 你们不是有手机吗？所以我们如果做手机游戏给你玩，你们不都有 cell phone 可以玩吗？这不是我们要的 ，OK？ 电脑玩家绝对是一定 ，you know we stick to computers。我们一定在电脑上玩 Blizzard 的游戏啊，所以总之我们觉得这家公司哦已经背叛了我们了，这 betrayal。好了，有没有说那么严重我也不知道。总之我们今天的内容就这样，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